一统天下，为了天下大义。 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 欲成大业，必先有立足之地。 心境澄澈，天下庶几可定。拿起武器。 已定，团结一心，定乱安民，心怀荣耀。
起勇。 我方士兵仓皇逃命。 吾等还需精读兵法。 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放了他们，一统天下！快去！ 立马出击！杀！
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我等非蛮夷也，正用得上此城。诸位猛士，随我征战，保持原样，竭力出击。行事谨慎。敌军，淹没敌军。
住！鼓起勇气，攻击敌军，准备开战！为了大业，尽情厮杀！我军智略，胜敌军一筹。我等非蛮夷也，攻占此城正合我计。只有坏人才会怕我，力拯天下衰弊，虽万死而不辞。平息战乱，
冷静沉着。夏季，人们称颂太阳，也会称颂阴凉。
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
吾之妙计，算无一策。我可不是薄情寡义之人，都放了吧，谅他们不敢造次。 心怀荣耀，不辱使命。 大事已定。 放了他们。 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。 时局变动，戡乱讨逆，吾等大业，天意所归，一统天下。 心境澄澈，天下庶几可定。居安思危，未雨绸缪，砥砺内心。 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我至此城，必是之日益殷实。
奋战。 每打赢一场，天下就安定一分。我可不是薄情寡义之人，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定。天命在此。 尝尝怒火。 战争
也是终结乱世的一种办法。他们只是奉命行事的士兵罢了，恪守职责。今天放你们一马，快去。战争还没有结束，杀！树木挺立，有如诸军将士。大人有何贵干？大人有何打算？为了天下大义。正义必胜，我等应设宴庆贺，目标明确。时局变动，叛乱讨逆，怒吼吧！拿起武器，淹没敌军。军出击，吾之妙计算无一策，一统天下。
拿起武器。此举有失妥当。陷阱已设下。众将听令，振作起来，齐心协力。清六合，吾等大业天意所归。快去，怒吼吧！大人，有话直说，目标只有一个，威武不屈。请
进攻！顽强不屈，不要留情！智取胜于强攻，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，平定天下。